这植物我敢说大部分的人都不认识，它就是来自云南的四棱豆，被称为豆中之王，又名四角豆，堪称餐桌上的营养明珠。它是豆科四棱豆属一年生攀援草本植物。四棱豆原产于热带非洲和东南亚地区，后传入我国，主要分布在海南、广东、广西、云南等地。它的外观独特，植株呈蔓生状，叶片为三出复叶，豆荚形状奇特呈四棱状，故而得名四角豆。长度可达10至70厘米不等，宛如一根根绿色的长棍挂在枝头，十分引人注目。四棱豆的吃法多样，清炒四棱豆便是一道清爽可口的家常菜，还可以做四棱豆煲汤，或者用来制作腌菜，都别具一番风味，是家庭餐桌上的佳肴之选。但估计很多人没吃过，更没有见过。你的家乡有这种植物吗？